这突如其来的休假哈，你娃儿些硬是才是开心，但是家长哈就犯了愁。人家老师都喊娃儿些要记清清大自然。我们等会儿连还是带我们菲菲跟小雨出去转一圈。要不然你好久走嘛？小雨跟我说哪儿吃腊肉包子，我就给他包点嘛。下午点那样子走，我就弄来包起，多点你吃了，那得撸个酒也可以吃。小雨，婆婆就给你包包子。好，谢谢婆婆。乖呀，我小雨硬是每天多早就起来了不读书。周姐讲，就是我要出去耍几天呢，这屋头就辛苦你了哟，主要是喂好娃儿。要得，要不然你出去耍开心嘛哈。我这几天没在屋头啊，你就弄完了就早点走嘛。是不是下午走？下午走的话我就电子去忙会儿。你记嘛，我这脸都急洗过头发，你记不记？要是嘛，等会儿你电子来喊我。娘娘家就准备包包子的材料了。切了点这个腊肉，然后这个肉馅的话是喊老板那边直接打碎了的。先把肥熟的先拿进去炒出油脂，然后再放入佐料这些。肉馅儿炒出颜色了，就把腊肉弄来倒进下去。这个腊肉包包子哈，真的是很香。这个馅儿，肉馅儿炒好了，这就放凉。这下的话就开始软面了。馅儿还是比较多的，所以说面粉的话就是用的2斤，用的是温水和面嘛，就快一点。揉好了，这就放在温水里面醒发。换了身衣服，这再去搭配个包包。我今天背这个包包，我这个包包嘛，它是织物面料的，设计还挺洋气的，质感也不错哈。口袋是自然垂下的，我平时背起来的话还挺显慵懒的。送了个小熊的挂件，这个棕色的嘛也很百搭，它内里的容量嘛也比较大，单肩斜挎背嘛都很好看。耶，二妹，你都吹起来呀！我今天按摩的洗得快，我今天吹一点点内扣。感觉我这头发都长得好快档哦，都又想剪了。我喜欢每次把这个头顶弄来吹蓬松一点，吹可以了。面夹发好了，然后再切点新鲜的葱子。这馅儿的话是在冰箱里面冻下的，这样子的话就刚好包。到时候我们包的这个包子，它蒸出来哈，底部都是那种油包子，很好吃。面粉软好了过后，就把它揪成这样子大小均匀的坨坨儿。这下的话就开始包了，因为是冷冻过后的嘛，所以说就很好包，它不会流出来。今天要不要我帮忙个？不小，你就弄娃儿就是。哦，要得呀，闻着都香得很。自己包的包子的话就是干净卫生，然后馅儿的话想放好多就放好多。包好了过后，这就开始蒸了。哇塞，这包子已经好了，这底下是2层。哇塞，你看这每一个哈，这都有油，吃起才安逸。这包子很暄软，然后这个馅儿哈真的是很香那种。娘娘这次做的比较多，弄来冻一点在冰箱里面，给娃儿些当早餐。因为你出去耍，我说就趁这个机会跑起来成都去看下我孙孙。要得你讲，正好那娃儿些又放假，还有时间嘎。今天我们全部人就吃包子了，真的我都吃了30个了。我带了点我的冷吃，拿去出去吃的时候吃。你有单据吃嘛？在贵阳进。好，差不多了嘎。家准备出发喽！你俩的东西有没有装好哦，眼儿？每次出门都要带很多东西。菲菲，你把你头发那扎起嘛！哎呀，好重！娘娘，我就走了哈，走了眼儿，走。就那个火火大就走嘛，眼儿。我们准备出发去哪里 ？Let's go！ 让我菲菲小吃货已经开始吃起了。可以去吃贵州火锅啦！我们今天晚上就住在遵义，等会儿连我带那个老虾想去吃小吃。我们来吃这个烙锅了，哇塞，看着好丰盛了，啥子菜都来了一点，还去买了一份这个怪卤，这是那个小肠，蘸上这个佐料，哇塞，这个怪卤味道可以。好香哦！我最喜欢这样根了。你看这烤苕皮蛮好吃，要得。这真的是我菲菲的最爱呀！今天娃儿些是开心了的，对于他们来说很好吃这个味道。这一口苕皮，姐妹们先吃。让我收拾下行李那些，马上进入酒店。别走了，他跑进去弄了个稀饭吃，就来安逸嘎。还挺漂亮。菲菲，你跟2姨两个住吗？跟我一住，都可以啊。到9点了，这可以休息下来了。来的第一件事情就是看电视这娃儿。今天菲菲跟妈妈两个睡哈眼儿，好不好？这2个娃儿已经洗完澡了，马上要睡觉了，看会儿电视。姐妹们，拜拜了哟，明天见。